对啊，我们刚刚提到，怎么样可以让你的梦想成真，就是妈妈是可以支持你的。所以是觉得继续把田径练好，累积实力。虽然这个过程当中，虽然妈妈反对，你还是愿意吃苦撑过。第三是你觉得要得名，有个好名次，让妈妈相信你是有能力的。第四个的话，就是我们先不管它到底可不可行，我们就是随便脑力激荡想。第四个可能就是希望教练会叫我家人支持我去。哦，所以你就觉得，教练是可以来说服妈妈，叫教练来说服妈妈。虽然教练没有什么威胁可以让我那个，但是还可以让我培养自己这样。所以是请教练来说服妈妈。对，这是一个方法嘛，吼，让教练知道，因为你看教练也是学体育的嘛。对啊。可以让妈妈知道说，学体育其实不一定要国手嘛，对，可是你看教练他也是学体育，他也是可以当。有不一样的就是。他以前教过他那个一个同学啊。他其实就得了第1名，然后他训练的方法就是从万荣。哦，你看这个，比如说万荣，然后还要跑步，又跑那个书包给人家，跑，一直不休息跑来跑去，整天这样。我说，老师，他不会累吗？他说不会啊，就真的假的？那老师让我一次，他说不行，为什么嘛？这个问题。讲这边车子的。对，问题就是我真骑单车了。骑单车，然后那你想4个的，我来想，看看叫阿嬷去说服妈妈。说服不了。有那个争吵过了，说服不了。哦，所以阿嬷没有办法动。还有呢？有什么亲戚朋友他就是。我们先来想，我们今天脑力激荡嘛，我们再来想哪些可能，哪些不可能，好不好？好，叫阿嬷，叫外婆说服。还有呢？我想到一个，我觉得要真正了解妈妈到底担心什么事。不知道。所以我就说我们要当侦探嘛。担心的话就是怕我去，像我同学所说的，就是怕我就会那一种就是被操到中暑。所以妈妈担心的，你在猜，我们在猜中，妈妈可能担心是你会身体受不了，她担心你吃苦。对。然后她不想要看你吃苦。但是本来就这一切本来就很正常，对不对？就是读花高要出来要找工作，也不是要看到自己的学历和那高优势阿拉马努的，还有学历假照什么的，假那什么甲乙丙丁那个执照，假执照那优等那个去公司就有了，还不是为了先那个叫什么叫什么去了？就是还不看那个学历，他那个执照，那个成绩，他的阿拉马努的。阿拉马努是什么意思？就说什么东西很多东西就是什么叫什么去？阿马努是母语嘛，对不对？不知道，我是学他们的。其实。你不知道是不是母语哦？阿马努的意思是指说。就是杂七杂八的事情。对，杂七杂八的。OK， 好，那老师比较懂，我也是母语哪一个字？这是我也不懂，阿拉马努什么意思？阿拉马努如果是母语的话，我就听不懂，因为学他，然后就靠这些去找到工作，也不先苦后乐。所以你想要说服妈妈是说你是一个，因为刚刚我们猜嘛，就是乱猜嘛哈，妈妈可能会担心你吃苦，身体会受不了，因为她心疼你。但这也是很正常，就是靠那个就是。像那个要当资讯课，不是要把那英文加强，也是很难啊。所以你想要那我们如果妈妈担心你吃苦，你想要说服妈妈的方式就是你愿意承担这些苦嘛，就是你自己愿意承担苦，所以就是愿意吃苦。你想告诉妈妈说，再苦你自己选的你都想要。对啊，再苦还是终究会成功的，像那些他们。所以你有感受到，其实妈妈是担心你。担心是很正常的啊，像他们。你反而觉得你很豁达，就妈妈过度担心，反而这个也是看多。你小时候曾经有因为很吃苦，然后伤害到自己的身体，让妈妈很担心吗？没有。那是什么样的经验让妈妈会很担心你吃苦？
好像都没有，都没有，都没有。嗯。是他自己吃苦，不是我最吃苦。哦，所以妈妈自己是一个吃苦过来的人，对啊所以她会希望你不要吃苦。你很棒啊，你有觉察到妈妈这个部分，所以你觉得妈妈一直在吃苦，所以妈妈就希望她的小孩子不要吃苦，还蛮多家长都这样哦。这也是蛮正常的，全台湾哪个人没有家长才这样子的？全台湾哪一个孩子不想被家长抗议而读那个的？对不对？可是很多嘛。所以会觉得其实现在的亲子冲突很正常，青少年跟家长意见不一样是很正常的。但是不要说为了争吵那个伤害那是怪怪的。哦，那你很棒哎，你会觉得争吵是正常的，可是不要因为争吵过度，然后彼此伤害，那反而是不好的。对啊，其实你是从哪里知道这些讯息，或是有这种想法？就是看那些比较像新闻啊，我就慢慢转化过来，就是还有一些艺人的。从以前他的故事，像那个谁，一个歌手还是就家长不同意他，你说萧敬腾啊？差不多是谁忘记了，就是小时候家长不同意让他当歌手，儿子被他好像是打他，然后他慢慢已经走出来的时候，就是越来越有名这样。所以其实你有很多的看到很多的例子，其实都可以激励你说，其实。虽然家长不同意你做什么事情，然后可是很多孩子都是自己努力，然后还是得到家长自己努力，只努力到可以走出来了，可以面对了，可是这个过程就像我们一直刚才讲，其实你也愿意去承担那个辛苦的东西，只是这辛苦还是比较，也是比较有那个经验比较好。像那些像现在小孩哦，为了玩还是一直玩到自己都以后不知道做什么事。我是差不多了，但是很难啦。但是我是比较往那个，虽然课业我再怎么烂，还是比较。可是你脾气很好啊，你是一个很善良的人。虽然看我都很聪明，但是都不聪明。我是比较个性比较温和，那个温柔脾气好，但是很多人看我是很聪明，然后不是。可是每个人擅长的东西不一样，对，一个善良很善良的人，这也是个很棒的特质。因为有些人没有办法那么的温柔对待别人，没有办法那么的就是可以照顾别人这个部分。所以我觉得善良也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很好的特质。对，聪不聪明是一个特质，对，然后善良也是一个特质，然后你运动好也是一个特质，你很能够体谅别人也是一个特质，对啊。我觉得，所以。功课好不好，对你来讲，你自己也会觉得好像，对啊。现在教育部就给我出什么，就是现在补救教学，就像是教课的补救教学，我已经不管，我已经放下那补救教学，我就先慢慢我读我的课业再说，那补救教学我不管。就是你不管补救教学，可是你还是觉得把你自己的功课有准时交。但是现在后不是就是毕业证书问题，但是我。毕业证书，我也不想管，但是也是要辛苦得到比较好。对啊，因为你要读体中，势必你一定要有毕业嘛，你才能够去读体中。不然你体育再好，你没有毕业，体中也不一定怎么，要看怎么收你，对不对？除非是体育成绩可以一直。对，除非是体育成绩真的，对。所以其实有一个部分是你愿意跟妈妈沟通嘛，所以，那你还有想到别的方法吗？怎么样可以？好，所以就有这几个。所以看起来你已经想好了。你觉得第5个叫外婆说服不可行？好，这先把它划掉。已经讲过了，不可能。好。然后，所以把田径练好，你觉得？可以的。然后愿意吃苦。差不多是可以。也是可以的。所以这2个是你觉得自己可以，就是可以自己就可以做到的。那得名，在线也是可以，这是你自己可以掌握的。现在是比较得到第1名或第2名。然后叫教练来说服妈妈。应该不行。怎么说？很难讲。还是说我们照步骤，不一定说一次全部把它做完。所以这3个是至少这2个嘛，因为限运要到9月嘛。9月才有一次。
所以你就觉得，哎，那如果来选这1、2、3、4、5，你觉得你可以先做的事情是哪一些？这个先练好再说。把田径先练好哦。哎，比如说啊，你看我们越来越可以聚焦了，就是妈妈虽然反对，可是我们知道，哎，妈妈的反对是担心你吃苦。然后呢，怎么样让妈妈可以支持你？我们有各式各样的方法嘛。那你觉得现在可以做的是把田径先练好，这是你目前可以做的事情。你已经想好了。你已经，对呀、那这样子，这个答案出来了之后，你觉得你有比较不乱吗？有。现在就是只能靠田径来那个了。来支持你这样子。对啊，因为看起来你会觉得以顺序来看的话，你还是觉得先把基础练好。因为你到明年度真正要选志愿还有1年嘛。差不多哈。很快，你时间过得很快。那1年的时间，你可以累积这些事情。因为这时候吵，说明到时候又变化了。那妈妈现在有不准你练田径吗？有啊。有。但是可以让我练，但是不能太晚回家。哦，所以有个但书，不能太晚回家。我说我很晚回家吗？因为我骑单车从秀林国中骑到这边，差不多要1个小时。早上因为这边是下坡是比较快，半小时就到。因为这边上坡差不多1小时才到。然后妈妈觉得你太晚回家。我说还好，我太晚回家可以让我好好看一下外面的风景，真的多美吧。让我好好放松一下。妈妈的太晚是指几点？7点吧。7点。你们练完田径几点？通常是6点多。6点多，其实都也还好嘛，你7点。然后老师就请我吃饭，他会到7点。可是偶尔，那老师请吃饭是常常吗？还是偶尔？偶尔吧，要看时间。你老师请吃饭，你会不会打电话回家跟妈妈讲？有啊。有。打电话回去啦。所以其实那也是偶尔才会发生嘛。你平常还是都是准时回家嘛。对啊。因为像我家人看我这样的话，就是让我休息一下，然后再继续练。所以基本上的话，其实你现在的目标就是把田径练好嘛。妈妈现在也还没有到反对你嘛。对，所以你还是有一个空间是可以把。然后就是不管他，我去练我的。田径练好。那就像我们刚刚讲嘛，这样谈完之后，你感觉上好像解决了。你有发现你很厉害？新老师有帮你什么吗？有啊。我帮你什么？就是可以让我好好练，把我心放松，就可以好好练田径。我觉得是你自己想的哎。然后回去。你看这些东西是不是都是你讲的？对啊，所以其实你自己心里面有一个，你自己开始在慢慢练习，透过我们2个在聊天，你已经开始慢慢自己在帮自己想，而且你有没有发现我们今天又比较聚焦？就是我们今天就然后而且今天我觉得你的今天的状态，虽然你今天感冒，可是你今天比较能够静下来。就像你讲的，好像生病之后让你比较放松。你有没有觉得你一放松，你讲话速度也会比较慢？然后你的思绪你有觉得生病跟没有生病的你的头脑在想事情有没有哪里不一样？就是没有生病的时候，就是头一直让我发烧，让我痛不欲生的感觉。就是事情实在好多，对不对？你记得你看我们今天是第3次嘛？你记得第1次的时候，你觉得你脑袋快要爆炸，然後好多事情，然后你好多事情想讲，对不对？可是你今天呢？你觉得你今天在跟我讲这件事情的时候，你的脑子的状态呢？比较清，就是一些事情就忘记掉了。而且你有没有觉得你的头脑变得好清楚哦？有了。对不对？好像是觉得是就像把我头脑换成一个电脑记忆体的话，本来就让我记忆体全部爆满的时候，第一槽跟西槽全部爆满的时候，然后那个电脑受不了，让我直接爆发出来。那个时候，电脑说受不了了，给你发烧了。我说当然，我不能上课了。就是开始反正我坏了。然后开始就就是撑，然后撑到受不了，回家睡觉，然后再躺一下，然后打4个针，那就好了。
对吧？我就真是代表那个病毒给他消耗啊，他说病毒他头脑就清醒了，可以给他退一下，病毒可以退散了，就是他不要再然后他在变那个老人痴呆症了，不要再玩了。不要再一直攻他脑袋了，就叫病毒赶快退散。有时候跟你讲话，我觉得蛮有趣的，因为你有好多好特别的那个譬喻法。就是你会把你的状态，把电脑啊，就是用一个你知道，就是我们作文里面写那个拟人化，对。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听你讲话蛮有趣的，对啊，因为就像你自己讲的，你发现你放松的时候，反而你脑袋比较清楚，你之前曾经有过这样子的经历？